詞語一、漸凍，漸凍。二、動彈，動彈。三、歪倒，歪倒。四、甦醒，甦醒。五、白茸茸，白茸茸。六、伸展，伸展。七、黑漆漆，黑漆漆。八、無限，無限。九、喜悅，喜悅。十、光輝，光輝。11、盛滿，盛滿。12、飛翔，飛翔。課文：康帝的耳朵很大，向下垂着，像步兵在寒冬戴的戰帽兩旁的護耳，他的白臉很長，在雙目之間，從額頭到鼻尖，有一道寬寬的黑毛，跟白臉形成強烈的對照，康帝全身白毛，身材像一隻鹿，四條腿很長，卻有一條細細的像豬一樣的尾巴，